人生一定要比来比去的话，那就比的是看谁先找到自己。这是我师父老曹跟我说的一句话，我突然茅塞顿开。师父期待从军，家底厚的几代人都花不完，但他却迷恋山上的中草药。从部队回来就一直住在山里。瞧瞧这门匾，那是普通人能够拥有的。师父说，就这几个字，让姑娘在考试的时候加了50分。老曹曾问我为什么要住在山里，就2点：一，身体舒适；二，灵魂自在。没曾想，竟是这句话，老曹竟然同意了收我为徒。有了师傅后，我在山里走路都带疯了。我脑子里那些奇奇怪怪的想法，只要跟师傅说，师傅从不扫兴。如果拒绝，那一定是要拿给我更好的。我说这树枝好看，师傅转手挖了颗绿植送我。别说，你别说，师傅的审美很绝呀！这往家里一放，颜值直接拔高了几个度。绿植放了，我又觉得房间缺幅画，我又用跟师傅上山捡来的松塔做了一幅玫瑰装饰画。天哪，这质感，这配色，跟我的房间不要太搭，就连柜子都变好看了。多余的松塔我又做了永生玫瑰，放在沙发边上，香，真香。花有了，我又觉得少个小夜灯，我又用上次跟师傅吃饭的酒瓶做了个小夜灯，这也太美了。小夜灯有了，我又觉得这里有点空，于是我又用在师傅家门口淘来的木头做了个小边脊。就这样，我每天跟师傅上山，把淘到的宝贝都往家里塞，日子过得充实且美好。直到有一天下雨，自己窝在床上看着雨发呆。此时此刻要能有个电视放个电影，那人生就圆满了。于是我又连夜下单了一台电视机和一个移动电视支架。等电视机一到，我想在沙发上看就拉到这里，想在床上看就拉到这里，想想就开心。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把电视机盼来了，迫不及待的让人开箱验货，然后傻眼了。这么大的电视机怎么上楼是个问题。我首先考虑的就是把梯子卸了，从这个洞钻进去。一量尺寸，那是一点可能性都没有。然后我又打起了窗户的主意，这都不用量了，即便是把窗户卸了，横竖也进不去啊。不行，退了吧。那不行，这台雷鸟科技25款是我一晚上没睡，在众多品牌中精挑细选出来的全能大杀器。你让我退了，那简直比打我的脸还疼。有了，隔壁县城的房间改成影音房不就行了？刚好这个房间的光线不好，看电视正好合适。说干就干，这电视机比我的床都大，后面也没有凸起的小书包，这薄度宝宝表示很满意。雷鸟售后的效率也是没谁了，几分钟搞定。好。你不送人家去？我要看电视了。小弟，好了，说到疯狂购物城。天哪，这观影效果也是无敌了，白天看一点都不反光，这比放在2楼更合适啊。85寸的大屏幕跟我这房间完美匹配，就开机没有广告这一点我逢人就夸。这音箱效果还有谁？我还能自己 DIY 桌面。雷鸟，你怎么可以把电视做成小型影院的即视感？不行，我要把电视机拉出来显摆一下。山里没有夜生活，一台电视机，一部电影，把大家聚在一起，这画面让我的思绪拉到了小时候跟家人看露天电影的场景，就像此刻一样美好。老人们的笑声混着山风和记忆里的一般无二。那一刻突然就懂了，科技可以更新换代，但那些围坐在一起的温度，那些可以共享一片光影的感动，永远是最初的模样。这85寸的荧幕照亮的何止是深山的夜晚，原来我们翻山越岭寻找的答案，一直都藏在儿时那方露天荧幕的光影里。